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逆龄研究所。如果我告诉你，你头上的白头发其实是有机会重新变黑的，而且不是靠染发，是靠你身体自己的力量，你相信吗？这听起来像不像是某种玄学？但就在最近，哥伦比亚大学的一项重磅研究证实了这一点。衰老并不是一条只能下坡的单行道，在特定条件下，它是可逆的。而掌控这个可逆开关的，正是我们今天要讲的主角——线粒体。大家在生物课上都学过，线粒体是细胞的发电厂。但请先暂时忘掉这个定义，因为这是一个把线粒体看扁了的一维视角。最近，斯坦福的 Andrew Huberman 教授采访了线粒体心理生物学领域的顶尖专家 Martin Picard 博士。这期访谈彻底颠覆了我对精力和长寿的认知。Picard 博士提出了一个全新的观点：线粒体不仅制造能量，它还是我们身体的天线，时刻在接收你的心理状态和压力信号，并决定你是加速衰老还是保持年轻。今天，我就把这期硬核访谈拆解开来，带你深入了解人体能量的底层逻辑，看看我们普通人如何通过能量管理来实现真正的逆龄。首先，我们得解决一个最根本的问题，到底什么是精力？很多时候，我们觉得自己老了，最直接的感觉就是没劲儿了。但在 Picard 博士看来，生命的区别在于能量的流动。想象一下，把你和一个刚刚去世的人放在一起比较，在生理结构上，你们的细胞数量、基因、线粒体数量可能在这一秒是完全一样的。唯一的区别是什么？是你体内的能量还在流动，而它停止了。Picard 博士打了一个非常精妙的比喻，线粒体就像是一个摩斯密码的发报机，它接收食物中的电子和呼吸进来的氧气，这就像是原本杂乱无章的电流。线粒体的工作就是把这些电流转换成有意义的信号，比如 ATP、激素或者热量。所以，衰老的本质不是能量没了，而是能量卡住了，或者说是能量转化的效率变低了，阻力变大了。这就引出了今天最核心的干货概念——人体能量经济学。Picard 博士提出，我们身体里的能量预算是有限的，它主要分配给3个部门。第一个部门是生存维持，比如心跳、呼吸、肝脏排毒，这是保命的钱。第二个部门是压力应对，比如焦虑、应激反应、免疫系统打仗，这是维稳的钱。第三个部门是生长与修复，比如肌肉合成、DNA 修复、线粒体再生，这是投资未来的钱。为什么我们会生病？为什么长期压力会让人断崖式衰老？答案很简单，因为压力部门挪用了修复部门的预算。当你焦虑、担忧未来，或者体内有慢性炎症时，线粒体必须把能量优先调配去应对这些危机，这就导致用于修复 DNA、维持头发色素的能量被切断了。这也是为什么当我们感冒发烧时，会觉得浑身无力，不想动弹。这其实是身体的智慧，它在强制你关机，把所有能量从肌肉和大脑中抽调回来，输送给免疫系统去打仗。所以，真正的抗衰不是拼命吃东西去增加总能量，因为你没法通过多吃来获得无限能量。抗衰的关键是要减少那些无谓的能量耗散，把预算还给修复部门。这不仅仅是理论 ，Picard 博士的实验室做出了一个震惊科学界的实验。他们收集了志愿者的头发，利用高精度的扫描技术，把一根头发切分成几百段进行分析。头发就像树木的年轮，记录着我们过去几个月的生理历史。结果发现，有一位志愿者的头发，发梢是黑的，中间变白了，但发根又是黑的。这意味着这根头发先是变白，然后又逆转回了黑色。当研究人员把这根头发的颜色变化时间轴和这位志愿者过去1年的生活压力表对应起来时，奇迹出现了。那段头发变白的时间，精准对应了他生活压力最大的2个月，那是他面临博士毕业答辩，同时伴侣关系出现危机的时候。而当压力解除，生活重回正轨，头发里的线粒体功能恢复，色素又重新回来了。这个实验有力地证明了，衰老不是线性的。通过优化心理状态和线粒体功能，我们在微观层面上是可以实现逆龄的。既然原理我们懂了，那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该如何操作，才能让线粒体这台发动机保持最佳状态呢？ Huberman 和 Picard 博士在访谈总结了几条建议，我帮大家提炼了重点。第一，制造适度阻力，甚至要追求喘不上气。
Picard 博士提到，线粒体遵循用进废退的原则。如果你想要更多的线粒体，你必须给身体制造需求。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运动，而且必须是能让你喘不上气的运动。当你喘气时，其实是线粒体在呐喊，我要氧气。这种高需氧状态能刺激线粒体提升效率。第二，不要害怕饥饿感。很多人一饿就心慌，但 Picard 博士建议，偶尔的饥饿感，比如跳过早餐或者间歇性断食，是线粒体的强心剂。当细胞感到能源短缺时，线粒体之间会发生融合，清除掉那些老弱病残，提升整体效率。第三，给修复部门留出预算，也就是冥想与睡眠。还记得那个能量经济学吗？研究显示，深度冥想可以将人体的基础代谢率降低40%，这比睡眠还要低。这意味着你在清醒状态下强制关闭了压力耗能，把巨大的能量流导向了修复。第四，警惕能量小偷，酒精。代谢酒精需要消耗巨大的能量储备，这纯粹是一种浪费。对于想要逆龄的人来说，减少酒精摄入是最直接的节能手段。说到这里，关于如何提升线粒体，很多人自然会想到走捷径、吃补剂。经常看我频道的朋友可能记得，我之前解读过一位胰岛素专家的访谈，他提到自己会把亚甲蓝 Methylene Blue 作为日常提升精力的工具。但在科学界，针对同一个东西，不同的专家往往有着完全不同的看法。在今天这期访谈中， Huberman 教授就对亚甲蓝表达了极度的担忧。Huberman 明确表示，他自己是坚决避开亚甲蓝的，原因主要有3点。第一，有数据显示亚甲蓝可能会嵌入 DNA， 从而有引发突变的风险。第二，他看过服用者的大脑解剖图像，脑组织确实会被染成蓝色，这让他本能地感到不安。第三，他引用了生化专家 Chris Masterjohn 的观点，对于有一氧化碳中毒或严重代谢损伤的人，亚甲蓝或许有用，但对于健康人来说，它可能弊大于利。而作为本期的重量级嘉宾，线粒体专家 Picard 博士的态度则更加极简主义。他告诉 Huberman， 他本人不吃任何补剂。Picard 博士认为，除非身体真的缺乏某种元素，比如缺 B12 或辅酶 Q10， 否则盲目补充是在干扰一个进化了数百万年的精密系统。对于现在很多人去注射的所谓抗衰多肽，如 SS31， 他更是直言自己绝对不会注射，也不会让家人去碰，因为目前的临床试验并没有达到预期效果。所以，在这期访谈的最后，两位专家达成了一个共识，对于绝大多数人来说，与其纠结于这些昂贵且充满争议的外部介入，不如回归身体的本能。Picard 博士反复强调，让他感到最有效的补剂，其实就是通过运动让自己喘不上气，以及通过冥想和睡眠让身体彻底关机修复。视频的最后，我想引用 Picard 博士的一段话作为结语。他说，不要把自己看作是一堆细胞或者基因的堆砌，要把自己看作是一团流动的能量。如果某些人、某些事让你感到精疲力竭，那说明他们在阻碍你的能量流动；如果某些活动让你感到双眼放光、不知疲倦，那就是在滋养你的线粒体。倾听身体的声音，减少无谓的消耗，把有限的生命能量投入到那些让你感到活着的事情上，这或许才是最高级的抗衰老心法。这里是逆龄研究所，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启发，请点赞收藏，我们下期见。